好，大家好，欢迎来到网淘那些事儿。今天呢，这节课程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操作店群的过程当中，我们需要用到哪些软件。俗话说得好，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嘛。所以说呢，我们要做店群这个项目，那么我们手里面首先得有工具。如果什么工具都没有的话，你跟这个正常的卖家都一样，对吧？在后台一个一个的去上传，那你的这个效率就会比较低，那么不占任何的优势嘛。好了。这个工具呢，我在这个屏幕上面我已经给大家列出来了，主要分这么几类啊。第一类呢叫做基础工具，这个基础工具呢，我要给它3个平台稍微分了一下。这地方呢我说过，后续呢拼多多和京东我都会讲。其实还有一些跨境的，例如那个什么虾皮啊、亚马逊啊、来再拿啊这些平台，这个呢后续我都会带着去讲一些啊。其实原理上面是相通的，只不过说各个平台落实到平台本身的话，这个具体的操作稍微有一点不一样而已。那么我们在这个里面，第一个淘宝平台，淘宝平台呢，我们其实常用的有这么3个。一个是小鸭，一个是出装，一个是甩手啊。这里面呢，我经常使用的，我用的是小鸭啊，小鸭淘客助手。那么这个也是在淘宝平台上做这个店群时间最长的啊，这个历史比较悠久的一家公司了。比较好用的，对我来说，我觉得，当然在这个3种软件以外还有没有呢？还有，这个市面上也很多。这里面呢，我需要给大家强调一下，就是有一些软件。那么他可能说他是打着培训的幌子在卖这个软件啊，这个软件的价格要比较高，这个就没有意义了啊。我们说了，大家在操作一个项目的时候，那么1是1，2是2，你软件那好，我就挑最好用的软件来买。那么培训如果真的这个某个培训机构或者某个讲师，那么他讲的内容确实有干货，确实他的技术水平比较高，那我们就这个单纯的交技术服务费或者说是这个培训费去学习就行了，不要说把这个软件和这个所谓的技术给它糅合在一起。因为我是做软件出身，我不觉得软件本身说有多么强大的这个功能，所有的软件都是按照人的逻辑思维那些操作顺序给它设计好的。所以说最关键的东西在人，而不在于说这个软件。那么软件本身，我并不认为说一个成熟的软件说需要卖多高多高的价格，更不要说那些骗子把软件包装的神乎其神了。那些夸张的功能，多数那些软件都是不靠谱的。所以说呢，这个淘宝平台上面啊，我推荐大家用的呢是这个小鸭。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鸭是什么样子吧。我们把它点开，好，放到这个屏幕中间来啊。这个呢，全称就是叫小鸭淘客助手。它主要是干嘛的呢？主要是用来给这个淘宝店铺上传商品用的。也就是说，我们选品选完了以后，将我们的商品在这个地方把它导进来啊，导到这个地方，然后就可以按照屏幕中的这些设置选项，给它上传到我们的淘宝后台了。这个整个的效率非常的高，比你手工的去上传数据那要高的很多。所以做店群，我们说了，基础就是你要有一定量的数据，一定量的产品，那么靠这个概率，然后出单。那么你没有一定量的基础的数据，那在店群这种模式下面，那就没有办法玩下去了啊。虽然说现在我们需要精细化来操作，但是不管怎么精细化，你一定要有产品的，没有产品你怎么精细化呢？更何况说，尤其我们很多新手刚开始做的时候，那么对于选品来说没有太多的经验，那么你选择的商品不是说选一个这个商品就一定是高性价比的商品。那么在这种基础上，你不去大量的上传商品的话，你逮到一个商品，单纯的在那个地方精细化，你一直的精细化到最后，你会发现这个商品本身就根本不是一个有优秀竞争力的这么一个产品。那你在他身上花了那么长的时间，结果他也不出单啊，那这个不是白搭了吗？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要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的这个选品是基础啊，一定要有一定量的产品上传上去，那才能到后面去谈所谓的单类目操作和精细化操作。你连商品都没传呢啊，就不要去考虑那么多。那么这地方呢，那个具体的操作啊，我就不说了，这个后面我会有详细的课程来给大家讲这个软件怎么使用。那么拼多多上面呢，主要用的是千鱼啊，千鱼这个软件呢也是我用的最久的。那么千鱼呢也是专门做拼多多这个软件相关的软件的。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千鱼软件啊，看看千鱼软件。我们把千鱼软件打开了以后呢，首先呢，这个它要求去给一个授权，也就是说，
你自己的一些店铺啊，它要抓取你店铺的一些基本信息，所以呢，在这个软件里面，你需要去登录你自己的拼多多的店铺啊。这个也是具体的怎么讲怎么用啊，后续呢我这个单独再来讲，我今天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啊，这个软件长什么样子。那么在这个参数设置里面可以设置一些参数啊，这个呢我之前其实是讲过的啊，具体怎么去设置，当然了没有用视频的方式讲，后续的视频呢我还会再来录制一次。还有按照这个店铺分类啊，按照商品地址啊，按照商品列表上传呢，包括描述标题如何设置，还有这个其他设置，包括上下架级数的上下架，还有这个任务处理等等啊，这个是我们用到的千余。好，我们退出去，回到原来的这个前面。京东呢，主要用到的就是熊大和妙手这两款啊。这个熊大和妙手呢，这个随便选一款就可以了啊。这两款我用的呢是熊大。这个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京东的这个熊大这款软件大概的样子啊。我们打开这个京东后台，在这个京东后台服务市场里面，我刚才进入了京东后台有个服务市场，那么有一个熊大啊，点击立即使用这个工具啊。在这个里面呢，基本上熊大它把这个采集、过滤、上传啊都集中在一起了，包括一些打折的一些功能呐，还有自动上架的一些功能呐，这个里面都有。所以说做京东来讲的话，那么我们除了一个选品啊和选词，那么那个工具其实是和其他做拼多多做淘宝是通用的。那么上传的话，我们就用熊大，那么当然你选择那个妙手也是可以的啊。这地方有这个商品管理啊，可以把你自己的这个商品啊选中的这些商品，然后去做一些设置啊，还有一些这个批量做水印的，包括这个我们这个透明图啊，批量去做一些商品的透明图。因为京东它要求每个商品它都要上传这个透明图，那这个软件呢其实非常好用，它的这个透明图啊，它可以批量的去做，省得你一个一个手工的去抠图了啊，这个很麻烦。好，我们回过头来继续再来了解一下，除了这个上面3个平台分别对应的这个店群上传软件以外，我们还需要一些其他的软件，例如这地方营销软件。营销软件呢，其实各个平台的官方的软件服务市场里面都有的啊。淘宝有淘宝的第三方软件服务市场，京东有京东的，那么拼多多也有拼多多的啊。这个自己在这个官方市场里面你们去选择和购买就可以了。例如像这个京东，我刚才还拿京东来举例啊。我们打开京东，回到这个店铺里面，我们有这个服务市场，大家注意看，在这个服务市场更多服务里面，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就有很多的这个第三方的软件可以去选择啊。在这个地方我们点击更多，我们到这个服务市场里面去，你会发现在这个左侧我们有关于流量的啊一些第三方的软件，关于管理工具的，关于装修啊、数据分析啊以及运营服务啊等等啊，这个每个平台都有，拼多多、淘宝都是一样的，它都有自己的这个服务市场。那么这些里面呢，我们主要用到的其实是什么呢？是一些打折工具啊。例如我拿淘宝来说啊，这个淘宝用的最多，例如我们淘宝里面我们会用到美折，这个用来设置打折的，用来设置这个普通的这个营销折扣啊，或者说满减呀、搭配啊这些东西。那么还有像这个如意营销，如意营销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呢？它可以设置虚拟折扣。之前我讲过了，有些人这个问我说，我看到别人家那个商品这个显示5.9块，结果点进去发现它变成了8.9块，这个是什么情况？这个怎么做到的呢？这个就是用这个如意营销的虚拟折扣来实现的。还有一些超级店长啊，这个都比较好用。那么软件很多，类似的现在是琳琅满目，大家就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在后续具体操作过程当中，我也会推荐我用的比较顺手的给大家去用。那么还有就是选词软件，这个选词软件呢，那么就是作为我们选品之前首先选取关键词的这么一个依据。大家一直在说嘛，说要选取南海词，所以在这个地方你选到了一个比较不错的产品词或者说是内幕词，那么这样的词可能对你未来的选品来说就起到了一个关键性的作用。你选出来这个词的竞争度比较小，那么你选择这个词相对应的产品，那么它出单的这个概率它就大。
这个里面主要用到了小鸭欢乐彩和这个鲲鹏南海磁，还有这个生意参谋啊。这里面呢，我用的是小鸭欢乐彩啊，这个还是比较好用的。那么其他两个呢，生意参谋当然是淘宝官方的，这个是需要付费的。小鸭欢乐彩也要付费啊，1个月50块钱，这个大家也可以联系我来购买。小鸭欢乐彩是什么样子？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啊。360弹出来这个提示的话，我们不管它，我们允许执行就好了。好，我们登录一下。稍微等一下，在这个过程当中，它会要进行一些数据库的更新啊。那么当它启动了以后，我们就会看到啊，在这个里面呢，那么它有一些节日爆款词相关的一些采集啊，这个东西呢，我也在我的知识星球里面给大家复制了一份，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还有这个欢乐彩词，在这个里面呢，主要分3部分，一部分阿里指数彩词啊，它可以根据内幕啊，把这个当前比较热门的一些词，例如我们选择防晒服这个皮肤衣，夏天马上到了，我们开始采集一下。在它这个里面呢，它就会把一些词帮你给它采集出来啊，相对来说比较热门的、比较优质的一些词。因为在这个里面，它选了3个词，什么冠军皮肤衣、防晒服、难操薄啊这个词，那么还把这个商品的数量都给它带出来了。当然，这地方阿迪达斯防晒服这个词，像这种词你就不能用啊！我就说了，为什么不能用？因为它带有别人的品牌，说这种词热度再高再好你也不能用。所以这地方呢，那么只是一个初选词，你还要后续还要再去分析、再去过滤的。那么例如这个地方广告3，我们再来试一下，点击开始采集，好，重新采集，对吧？像这个就比较多一点啊。这地方呢有这个搜索指数和这个全站的商品数啊，大家可以对比的去看。这里面这些词呢都是相对来说那么比较不错的，比较热搜的，处在这个热搜榜上面的。我们当然还可以选择上升榜，也就是最近上升比较快的一些词，我们单击开始采集，好，确定。这个时候呢就会把近期7天里面，我们选择的设置是7天嘛，把7天里面的一些上升速度比较快的一些关键词，我们把它抓出来了啊。这个搜索的趋势427%，就说明最近上升的这个趋势非常的快，非常的猛。那这个对于一些季节性或者说是一些热度比较高的一些商品，那么非常有用。除了这个，还有南海选品啊，在南海选品里面呢，那么我们根据关键词可以这个查询出来它相关的一些这个长尾词，例如我这个地方选择连衣裙吧，我们添加关键词，然后设置过滤关键词，保持默认啊，我们选择这地方要先登录一下淘宝啊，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南海选品呢，它需要登录淘宝。有的时候浏览器的这个级别比较低会提示啊，出现提示的时候，这个你到时候重新下一下浏览器吧。这个要稍微等一下啊，稍微等一下，这个因为我这个浏览器级别比较低，我也没动它，所以验证完成直接登录。好，这个时候登录了以后，我们就可以点击采集了，开始采集。好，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相关的跟连衣裙有关联的一些关键词都被我们采集出来了，而且它默认的话，它是按照这个权重来排序的。这地方的权重呢，它是给你计算好了，是根据搜索人气、搜索热度、点击率和点击人气，它给它计算出来了，有一个公式啊，这个权重有一个计算公式，是根据这个生意参谋后台的一些参数，它设置出来这个公式了。如果你是个新手，这个公式你就不要去动它了啊！这个公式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客观、比较科学的啊。我们如果没有自己特别好的这个选品的方法和心得的话，你就用别人的这个权重公式就 OK 了。那在这个地方，例如我们看目前连衣裙下面跟它相关的是果绿色连衣裙，这个权重910啊，搜索人气你会看到44948。
那么热度也比较热，点击率是133%，点击人气、支付转化率都还可以啊。在线商品数量才1431，商城占比也比较低，直通车参考出价0.53，说明这个词啊，那么搜索的人还不错，但是呢，商品的竞争比较少。那这样的这种词就是好词，那这个词我们就可以抓取过来，作为搜索商品的时候来用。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小丫鬟的采，当然还有数据采集啊、数据分析、数据存储，这个我不一一的讲了啊。后面具体的课程我会具体的来讲这个软件怎么用。回到我们这个店群操作里面，那么这个鲲鹏南海词啊，这个也是跟它小丫鬟的采类似的这么一个选词的工具，大家选一个就可以了啊。小丫鬟的采这是我用的。那么选品除了词选完了以后，我们紧接着我们就要去选取商品了。选商品的时候呢，那么不但说是把这个商品从淘宝或者从其他的平台复制过来那么简单，那么我们说了，我们复制过来的商品有的时候这些商品本身是存在的一些违规风险的，例如标题啊，例如别人的图片啊，例如这里面的一些品牌啊，都会牵扯到一些售假或者被别人投诉的风险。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用这个发淘客神器和发多多淘客助手这两个工具来给它过滤一下。那么发淘客神器主要是用来对淘宝这个平台啊，这个上传到淘宝平台的商品来做一些选品和过滤的。发多多淘客助手呢，那么是针对这个拼多多啊，这个平台来做一些选品的过滤的，这个大家根据你自己做的平台不同来选择就可以了。那么另外还有裂变的软件，那么裂变软件主要呢用的呢是什么？叮当猫和油淘这两个，因为这个我没有用这个软件大量的去裂变了，现在我这个在目前这个阶段查的比较严，我只用手工的去裂变，我没有用软件再去大量的裂变了。另外还有一些辅助工具呢就包括这个我们店查查或者说是店侦查，那么这个插件呢是用来查看淘客佣金和淘宝商品销售趋势的这么一个软件。这个软件呢也不需要你在本地安装，它是相当于一个插件啊。我们来看一下，打开这个浏览器，如果我们来输入一个淘宝，好，我们打开淘宝，随便在淘宝搜一个东西啊，例如在这个淘宝上面我搜索长款连衣裙，那么我安装的店查查，你就会发现在这个店查查里面，它会给你一些商品的统计数据。例如在这个长款连衣裙我搜索出来的时候，它会提示你价格，平均价是707块5毛3，当然这个价格并不很客观啊，最高价3430，最低价49块9毛8，销量平均是1542人，最高15000人，最低1个人啊，这个是一些统计数据。具体的商品那么它也有帮助。当我们在选品的时候，我们可能说在淘宝上面逛啊，觉得这个商品不错，我可以点进去看一下。我们点进去以后，你安装了店查查这个插件了，那么在这个下面它会提示你，例如在这个商品里面，那么淘宝客营销计划它有 5.7%， 也就是这件商品商家开了 5.71% 的佣金，大约是5块6毛5的这个价格，推广量目前淘客帮他推了404件，支出了总共佣金多少，聚划算参与了多少，包括这地方的历史价格，你可以看出来这段时间这个商品有没有参与一些活动啊，有没有去设一些隐形的优惠券，在这个地方都可以看到。如果有优惠券的话，那么在这个地方啊，点击优惠券，你就会看到它有没有这些优惠券。有优惠券，那么你在代购的时候，你就要用小号去把这个优惠券领了，否则的话，这个就比较吃亏嘛。那么怎么安装这个也很简单，例如拿我这个360浏览器来说的话，那么我们可以选择在这个管理里面啊，在这个浏览器的这个插件管理里面，我们去管理这个插件啊，我们添加更多扩展，点击添加更多扩展，然后在360的应用市场，我们可以去搜索一下，搜索一个这个店查查，这个时候呢，这个选中的这个插件我们就会弹出来了。然后你把这个店查查插件点击安装啊，然后把浏览器关掉，重新启动一下浏览器，这个店查查就被装上了啊，这个非常好用，大家要学会去用这些插件。还有就是慕斯城将军令啊，这个软件呢，这个里面呢，那么可以查看一些 top 20万的词表以及一些选词啊，这个呢也可以有选择的去使用。美丽折呢是转换淘客链接用的，也就是说别人啊，可能这个商品是别人的这个淘客发布出来的，这个商品呢有高佣金，然后有
较高的这个面额的优惠券，但是呢，我不能直接发出去啊，我不能用这个直接去采购，因为我这样直接去采购的话，那佣金你赚不到的，你的这个佣金呢是你发过来的那个淘客他赚到了，那你想自己赚这个佣金怎么办呢？那我们就可以用美丽折把这个别人发过来的淘客链接转换一下，转成我们自己的淘客链接，这样我们购买了以后，那这个佣金就是我们自己赚了啊。所以说这个地方呢有一些相关的工具，大家可以用一下。穆斯城将军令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我这个电脑里面应该是装有这个穆斯城将军令的，我们来把它打开看一下。好，打开登录这个穆斯城将军令啊，打开这个穆斯城将军令啊，我们把这个里面我们看一下，这里面呢它这个有很多的工具箱，那它其实是一个工具箱，集合了市面上面很多的一些工具在里面。这些工具呢，有的是 VIP 需要付费的啊，有些是免费的。比如我们经常用到的一个陶瓷助手，那我们点击它，它会调用一个这个软件，把这个软件给打开，弹出来的360你就允许它就可以了。这个陶瓷助手跟我们刚才这个小丫鬟的彩，那么是比较类似的啊。这里面呢有一件陶瓷，还有直通车挖掘等等。例如在这个地方我们输入搜索的词，例如在这个地方。我们需要这个连衣裙吧，我们开始陶瓷，点击一下，那么它就会把这个连衣裙相关的这个关键词啊给它抓取出来。这个关键词的来源，一个是来源于下拉框，还有这个我们的这个 Top 20万的词表啊，主要是来源于这两个部分。那么下拉框呢，就是指的是什么？就是淘宝，我们在这个淘宝页面啊。我们打开，在这个淘宝页面，我们搜连衣裙的时候，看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我们假如说搜连衣裙，那它会带出来啊，它会带出来一些关联的跟这个连衣裙相关的一些词。那这些词我们人工的一个一个做就比较麻烦啊。这个软件的功能呢，就是帮我们自动的给它抓出来了。好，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这个已经抓完了，导出了1万多个关键词。你看这个词还是比较多的啊，所以这些词里面呢，我们就可以拿去分析啊，哪些词对应的商品是一个南海商品啊，你人工的一个个去找的话，这个比较麻烦。还有像这个 Top 20万的词表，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无线端啊，例如在女装、女士精品双击一下，好，它在这个把这个词给它抓取出来。这个词多的话可能就会慢一点啊，那如果说这个内幕比较小，那它就会快一点。这地方抓了45822个，就是在这个内幕下面 Top 20万的词表里面有4万多个词，例如像餐饮就会少一点，餐饮共2700多个词，对吧？所以说为什么这个有的时候大家愿意去做服装呢？因为服装这个内幕太个性化了，它不是标品。例如像这个餐饮用具，你总共一个大内幕下面就是2000多个关键词，你2000多个关键词，你想想看，很多人大家都在竞争这些关键词，这就会导致有些产品呢，你的竞争非常的激烈。你说我要去卖这个保温杯，那么可能跟你一起竞争的卖家，那么他们有这个10几万这样的卖家都在卖保温杯，那你想你从别人家采集的商品还加了价去卖，你的优势在哪儿呢？对吧？竞争就太激烈了。但是像这个女装那就不一样，像这女装下面我们说随便挑一个啊，什么卫衣啊，这个绒衫，我点一下啊，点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2级内幕下面，这个2级内幕下面光一个2级内幕它就有3447个关键词，所以这个就非常的丰富，那么大家操作的余地就比较大啊。这就是说我们很多做店群呢，大家愿意去选择这个服装，就是因为它不是标品。那大家同样都是说我选择了这个运动外套履，假如说我选择这个关键词，但是呢你的衣服和我的衣服虽然说是一样，但是未必对客户来讲这个价格的认知是一样的啊。我加了20块钱在上面，可能对客户来讲那么他无所谓，除非你的上家和你放在一起比较，因为它的商品太个性化了。好了，这个是 Top 20万的词表。那么在这个穆斯城将军令里面，我们还可以用到的，像这里面还有一些什么暴利货源啊、市场数据透视啊，这个都可以大家去用一下啊。你在使用的过程当中都可以看一下。
当然我们这个地方还有一些比较不错的，例如这个什么爆款货源呀、暴利货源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商品来搜索一下，例如这地方连衣裙吧，搜索一下他要求你登录，好，登录我们就登录吧。登录成功，点击。这个时候我们点击搜索，它就会把这个我们的这个1688上面一些不错的一些商品呢，给它抓取出来它还会分析这些同款的货源说有多少个。那么这样呢，你做选择的时候，哪怕有一家断货了，那么其他家还有，那这个对你来说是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参考的一个工具这里面我们说淘宝同款40个同款货源呢有11家，第二个同款货源2家，淘宝29家在卖淘宝宝贝1的价格99，淘宝宝贝1的销量是16个淘宝宝贝2的价格是95，对吧？你会看到这里面本身有些商品你就看出来，哪些能卖，哪些不能卖了。你看像这个有的它这个差价是比较大的，49的和32的，你看这个49和32的这个，我们看一下，那基本上这个中间它就有这个10几元的这个差价了那这个差价其实可能对我们来讲，那就存在着操作的空间这个女童连衣裙这个商品。所以说这个暴利货源的这个工具呢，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好了，这个穆斯城将军令呢，我就给大家这个简单的看一下这个后面我们单独的课程单独来说，今天呢主要是给大家讲一下我们需要用到的哪些软件。再回过头，这个主要我们需要电群用到的软件就这么几大类，一个是基础工具类的，还有一个是营销软件类的，选词的软件，选品过滤的软件，裂变呢你根据自己需要还有最后这个一些辅助的工具把这些软件首先我们做到心中有数了，后面呢我们把这些软件一个一个来跟大家结合具体的例子，我们看看它怎么用那就 OK 了。好了，今天呢这节课呢就给大家先讲那么多吧，剩下来我们下面再详细的再说。好，拜拜。